这会儿今年多大？98年属虎的。属虎啊呀！前世的哎呦哎呦，悟空。师傅，多年未见了，你这中午饭没吃吧？没有没有，这不饿。朕来到兰州，俺给你变点特产吃上。快点，好好好，不少不少的。好，给大家介绍一位我兰州的朋友潘成，害羞的一个小伙子啊。你今天带我们吃什么？我们去一家兰州比较地道的小吃，在我们兰州本土常见的什么瓤皮子、灰豆子、牛肉饼都能看见。这个好，刚好这是我们在兰州最后一家，我就想找一家，就是说能在这一个店把兰州的这些小吃大概都能吃一遍的地方。这感觉应该没错，一般美食都在这种道道的。那走走走。到了是吧？这是比较大众的，就到了，就这儿。哇，人好多呀！不是，这个是凉皮儿，兰州是凉皮儿，好像都是放麻酱的。嗯，对，有面筋的是水，有面筋叫水洗。对，为啥叫水洗？这边根据人的口味儿。这辣椒看着特别好。这个是啥的？这个是高蛋的。为啥叫高蛋？高蛋的就是比较长阔，是吧？那我先尝一下。对，那你这高蛋。高蛋的比较筋道，这麻酱味特别特别的浓郁，可能有些人比较喜欢吃这个比较辣的。这个就好吃，这个标准，这老人家夸是。对对对，尝一下这个。这个是啥？这个是我们的油炒粉，做油炒的呗。对，油炒的。然后它的这个调货和这个瓤皮子是差不多的，油香油香。它这个里面唯一比瓤皮子多了一个蒜苗子，是吧？对，这蒜苗子就是提味儿，对，特别棒。辣了再配合这个螺粉，太多了，我都吃不下。这个猴子，打这个猪，这个猴子还是猪肉。不是，这是麻麻的，又麻又辣。小时候的我，对对对，现在西安已经不多了。嗯，吃不过来，不用太多。这个，这是我们兰州基本上小伙子都爱吃，小伙子都爱吃。为啥小伙子都爱吃？这不是牛肉饼，这没牛肉，有，它是这种，我以为是跟西安那种牛肉饼一样，不一样，不一样，它这种跟想象中的完全不一样，我以为它是脆的，看这牛肉，真是不一样。嗯，吃下去开始是那种葱香味，对，往后找种牛肉那个香味。西安的牛肉，嗯，它肯定是外皮比较贵，这个是特别软，特别筋。你发现啊，文食城市羊肉串，是吧？兰州小吃真是特别棒。作为一个西安人，我一直觉得西安的小吃，兰州也是相当牛肉。我一般的印象中啊，这种装修比较好的店，味道一般都不错。咱这家店真是颠覆了我的认知。这家店是我兰州的指标。有时候中午懒得下来，我们会叫外卖。哦，炸鱼外卖，炸鱼外卖。对，这是什么？这个其实它和这个麻辣羊肉片做的一样，不三样，就是粉吗？肉片和这个宽粉。宽粉。对，这个是肉皮儿，这是宽粉。这是兰州人最爱吃的素菜，牛筋的口感，这么大一个，这是辣的，好吃，我都讲不了别的，穷了。晚安，反反复复中追问，才知道平平淡淡，从从容容才是真。不再回首，恍然如梦。不再回首。